考上了，我考上大学了。这一刻是我人生中最开心的瞬间，全家人期待多年的大学梦终于实现。这是多年来第一次在父亲脸上看到如此灿烂的笑容，我知道那是骄傲。但是我却不知道梦想有它的重量。爸妈，我走了。那个时候我迫不及待地要离开。谢谢爸。等多年之后我才知道，当时我不仅带走了父母的希望，还有家里所有的积蓄。当然照顾好自己。只是当时的我来不及多想，就奔向了我的大学生活。走了啊，走走走走，拜拜，待会儿见啊。喂喂，爸啊，我妈呢？妈的老毛病，我犯了，是不是又该交学费了？没有。那时我才知道，全家的大学梦，都扛在父亲的肩膀上，这份梦想的重量，已经将他的脊梁压弯。这折子在这儿能取不？可以的，大爷，这边请。就在我感到梦想遥不可及的时候，吉林农信给我发放了助学贷款。那时我才知道，伴随着新中国共同成长的吉林农信，帮助
了千万个和我一样怀揣梦想的人们。同学，我跟你打听个人，我儿子叫于超然，你认识吗？因为信任，我们愿用辛劳成就彼此的梦想。因为爱，我们对一切付出都缄默。咖啡厅在什么地方？前面右转就是。哦哦，好，好，谢谢啊。的小嘴巴，一生把爱交给他，只为一声爸妈。时间都去哪儿了？还没好好感受年轻就老了，什么要你一辈子？满脑子都是孩子哭了笑了，时间都去哪儿了？眼睛就花了，柴米油盐半辈子，转眼就只剩下满脸的皱纹了。少年的梦想总是在远方，而深沉的爱总是来自最亲近的人。我们的心尽在咫尺之间。心相守，66年相伴，吉林农信。